太有名的朋友们，你们可以戴这个，可以戴帽子。我不要，可以戴帽子。什么都不说，说的是真的。我们像是笑着，是梦也快乐。当你穿越爱的历史，向我走来，我在你眼里看尽了伤裂的年代，曾经的黑白，此刻灿烂。越听越好听呢，可以出唱片。中间的让我想到一个曾经在我车上唱过歌的谁？艾怡良。真的、哦？真的。好棒啊！你们的声音真好听呢。Yes。还有？还有吗？哎呦，还有一段。还那么长啊？嗯。可以换别的。好听呢、啊？要献祭哦。唱完了，唱完，好听，好听。我不想唱。那你等下。哦，这个有人进来了，这个间奏也未免太长了吧？真的长，我要分享给我说的。还有吗？没了吧？没了。好像还有。对啊。有人进来了，是谁啊？还有长一段。没有。我是谁啊？为什么有一个人在看，但是不知道是谁？我们是谁啊？林晨宇。是谁？什么都不请留言。说的是真的，我们像是笑着，又梦了快乐。没有了，他走了，没了。耶，好棒，好棒，会红，会红，好听，好听。